头顶蓝天，脚踏清泉，怀抱婴儿，两周顶山。我是开门八极拳第九代传承人吴昊，今年23岁，来自河北沧州孟村回族自治县。孟村，一个普通的县城，在我记忆中是苦却温暖的。苦是从小练拳不得不经历的，暖是因为家人都在这里。武术中很多拳种出自于回族，八极拳也是回族文化的一个标签。当地也有很多习武的年轻人，我觉得是对民族文化的自信，也是一种情怀。头顶蓝天，含胸拔背，脚踏清泉，十指抓地，怀抱婴儿，张弛有度，两肘顶山，力发千钧。八极拳在于力的巧劲。小时候，爷爷和爸爸会带着我一个动作一个动作的练。习武其实是由外而内的过程，师徒关系好比父子，在于言传身教，去指导，去示范，毫无保留。传承这种事只靠自己很难，需要更多人一起去参与。叫开门八极，是去不断的收纳、融入、创造新的事物而开门。开门并不是那么简单的意思。其实我想带给八极拳更多的是多元化，一代比一代强。开门八极拳不能在我手上断掉。